小野君夫这件事情一定会让小天和子有所转变。不过，他被小野蒙蔽这么多年，心里肯定不好受。小田和子的醒悟能帮我们争取到一个好帮手，你还得好好跟他聊聊。我有种直觉，他会听你的。你什么意思啊？不要误解，我的意思是，他很快就会去找你，你可不能让他找不到。放心吧，你，我会安排白虎在商社门口等的。社长，这是上次给天主教堂募的捐款，啊，你拿去处理一下。何子，是，我这就去办。何子，你今天这是怎么了？脸色这么不好，是不是出什么事儿了？没什么，我昨天晚上没睡好。嗯，是啊，都这么大了，该有点自己的心事了啊。好，善款的事儿我交给别人去办啊，你呢回家休息，最近太忙了，该给你放个假休息休息了。何子，就这样。你回家休息吧，啊，走吧。哎哎，小姐，小姐用车吗？不用你说了，我看清楚了，也想明白了。终于是明白了。说吧，需要我做什么？帮我们打开小野俊夫的保险柜。我不知道保险柜的密码。再说，你们上次已经打开过保险柜，小野一定会换密码的。这对我们来说倒不是什么难事儿，难的是他的办公室把守严密，我们根本进不去，这需要你配合。机会倒是有一个。晚上7点钟是警卫换班的时间，但是时间非常短，只有1分钟。只有那1分钟，小野办公室没有人。怎么说？只能赌一把了。一定要去吗？一定要去。那好，晚上我在办公室等你们。记住，7点整，一定要准时。没问题。你们两个，是啊，这么晚了，您怎么还不走？我倒想走呢，事儿多，走不了啊。那您来是？来找一份文件，原来以为在我手里，明天一早交上去，可是就是找不到，也许啊，放在社长这里了。找到了吗？还没有。我们要换班了，抱歉，您过会再过来找吧。好吧，那我出去等你们换班。
太不小心了，没吓着你们吧？何子小姐，还是我们来吧。这边坐。你那个手绢，帮我包一下吗？可以。谢谢啊。不客气。何子小姐，我们要值班了。虽然我也拖延了，但是没拖多长时间，不知道你们的人进去了没有。我们的人马上就回来了，一会儿你问他吧。哎，玄武，放着好好的门不走，又走窗户。哎，你打开保险柜了吗？没有，时间太紧，根本没法下手。这么说你已经进去了？当然进去了，密码我都弄到手，要是那警卫再晚进来半分钟，东西肯定就到手。你的密码肯定准吗？大哥，我的手艺你还不信呢？哎，既然这样，不如把密码给我，我找机会打开保险柜，看看里面有没有你们需要的东西。机关长，我们已经全力在找了，可是一直都没有发现这件叫做鬼谷下山的青花瓷器。加派人手继续找，一定要给我找到它。是，不过还有人在找这件东西。谁？罗碧月。小野俊夫现在肯定为了鬼谷下山急得发疯了。他急啊，我们也急，我们一定要赶在小野之前得到鬼谷下山，千万不能让他落在鬼子的手里。您别担心，我现在已经有了些眉目。啊，如果你需要人帮忙的话，我让卢展飞给你跑腿。您这是要给他立功表现的机会呀。你的言外之意是说我又偏心了？您心里最清楚不过了，您呐还在为上次的事儿跟灵狐计较。不是我计较，是上次他居然说出那种话，实在让我不放心。我说句话您别不愿意听啊。卢展飞扔下灵狐的行动组不管，让人家差点死在中村玉子手里，将心比心，这搁在谁身上都得生气。再说了，灵狐刚加入我们就立刻遇上这档子事儿，他肯定会寒心的，说什么过分的话都可以理解。卢展飞这次确实做得有点过分了，不过让我最不放心的还是灵狐到底对我们来说是不是忠心的。就拿这次鬼谷下山青花瓷瓶的事来说吧，你说我敢交给他吗？如果交给他，他得到以后逆而不交，自己脱手了，我怎么办？这您不用担心，我倒是认为啊，这青花落到了灵狐手里，就跟到了您手上一样，小野和原田就永远别想得到。好，既然你都说出这种话来了，那我就看在你的面子上，给他一次机会。那就让卢展飞和灵狐共同协助你，追缴这只青花。一是我要看看他们两个到底谁的本事大，二是我到底要看看灵狐对我们是不是忠心的。
站长高见。你怎么会觉得上面要对灵狐下手呢？他说话太得罪人。妈的，他也不想想，他面对谁？共产党厉害吧？咱们杀了多少人不够低调，太狂妄，那一定是活不久。组长，嗯，你说的那个词话有着落了。就你？哎，你不信啊？信，我信。好，这次武汉恐怕给了周伟雄什么新的指示，他没告诉我，估计对我也起了疑心。所以你一定要小心行事，争取打消周伟雄对你的怀疑，防止卢展飞再玩什么花样。我不管他玩什么花样，还是那句老话，凭他卢展飞，对我构不成什么威胁。双拳终究难敌四手，更何况我们的精力要放在打鬼子上。说心里话，罗小姐，我不在乎他们给的我这个什么特别行动组的这么个称号，有这么个称号，我不会一步登天；没这个称号，我照样杀鬼子，而且更顺手、更自由。在上海走了这一圈啊，我发现只有阿弟这件事情让我明白，什么人才是让我从内心最钦佩的。现在的情势复杂而残酷，除了打鬼子，少一个对手比多一个敌人要强。这次寻找袁青花的行动，一定不能让周伟雄找到借口对你动手。我看，他们迟早是会对我下手的。既然已经动了这个念头，估计离动手已经不远了。哎，是什么招是什么招吧。其实我心里很清楚，找青花瓷这件事儿，无非就是让我尽可能的再给他们出把力，然后找机会收拾我。不信你等着瞧吧。你说的没错，所以我们更要利用寻找袁青花，尽快的搞到日军的财富掠夺计划。有件事儿我不明白，罗小姐。找青花瓷这件事情，以前是没有人知道的，可你给我那张照片好像是前几天刚刚拍的。没错，那是我一个朋友的，为了逼小野军夫出来，不得已才找他拿出来拍的。既然你看得出来，小野俊夫也一定能看出来。那你那朋友就危险了。你放心，我已经通知他了，他今天晚上就会离开上海，瓷罐是不会落在鬼子手上的。我不方便露面，不如你帮我护送他离开吧。好啊，放心吧，保证让他平安离开上海。这只袁青花只是冰山一角，日本人的胃口要大得多，所以一定要尽快搞清楚日军的财富掠夺计划的详情。好吧。哦，对了，小田和子怎么样了？跟你估计的一样，已经答应帮助我们了。太好了。现在就等着他把小野俊夫的保险柜给打开了。社长，您要出去吗？哎，那我给您备车吧。啊，不用了。那您还有什么交代的吗？我看你今天脸色还是不好啊。这样吧，早点下班，回家休息。啊。嗯，谢谢。
乔野君，您能想得到吗？您要的那个元青花瓶，居然罗碧月在找。哦，这个女人不简单呐，有经商头脑，嗅觉灵敏，她居然能够猜得到我会需要这件东西。不过如果让她先找到了，她一定会跟我开大价钱的。啊，不会的，大不了我派人给您抢过来。原田，我知道你这么做是为我好，但是不能够这么做。这个罗碧月是对我们有用的人，绝对不能够轻易去碰他。报告。是，进来。报告机关长，打听到鬼谷下山的下落了。混蛋，那你还跑回来报告什么？你应该直接下手啊。大哥，先生准备好了。好，我们带先生去吧。大哥，卢展飞了。卢展飞，他怎么了？是他吗？是，看一下。大哥，你看这消息够灵的呀。这样，你们带先生从后面先走，我拖住他。大哥，别和卢展飞扯淡了，咱们快走吧。对呀，二哥说的是。我知道，快。哎，大哥，你当心啊。我知道。不是，就这儿，进去。你怎么会在这儿？等你啊，大老远来了，白跑一趟，连个人影都摸不着。林虎，你说话也太嚣张了，是不是等着我来收拾你啊？卢振飞，你算是个什么东西？觉着自己了不起？你看我拿正眼夹你吗？你。组长，鬼子来了。不是我看不起你，来就来吧，连个尾巴都甩不掉。组长，鬼子快到门口了。啊，行了，陆展飞，鬼子也来了，我就不陪你玩了，你陪鬼子玩吧。小康，外边看着去。是，我说。组长，怎么办？还能怎么办？撤。是。怎么回事？是卢展飞的特工，他们怎么也得到了这个消息？看样子这是白跑了。痛快，太痛快了！卢展飞这次可是偷鸡不成反蚀了把米，他这次吃了哑巴亏，肯定会去告黑状的。爸，反正啊，跟他撕破脸是早晚的事儿，越早越好。回头时间长了，让他摸清底细，咱们反倒被动。既然知道卢展飞是小人，我们还是多加小心为好。咱们现在的重点啊，是通过小野搞到那份计划，犯不上跟卢展飞多惹是非，是吧？哎，老四，我提醒你啊，最近你不许单独行动。哦，我知道。你能办清楚一件事吗？都是林狐横插一杠子，还他妈见死不救。行了行了，要不是你错在先，
灵狐能以其人之道还治其人之身吗？站长，我不救他，那是因为他心不随您。行了，又来了，又来了。您听我说呀，站长，您给他金条，给他官做，您对他薄吗？不薄，厚的比给我的都多，让我眼红，让我嫉妒。可是结果怎么样？您照样没买到他对您的忠心啊。而且，这个人还出尔反尔，根本就不承认加入咱们上海站，抽您的嘴巴。这说明什么呢？说明他根本不是跟咱们一条心的。我为什么要这么说？两点可以证明。哪两点？第一，他还惦记着青龙的那档子血案，惦记着您带人对他的追杀，惦记着他差点进了阎王殿成了鬼。站长，这可是血仇啊，像这种仇恨是很难化解的。反正我卢展飞是化解不了。我知道站长您啊，宰相肚里能撑船，您对他别说我。第二点啊，就是我常跟您说的，灵狐那帮人就是中共的地下外围组织。有证据吗？我正在找啊。又在找？找到什么时候啊？哎，站长，旗袍店那个地方。旗袍店？旗袍店？又是旗袍店？行了。站长，好，咱先不说他是中共，就冲着他们对你的仇恨，咱们也必须先把他们除掉啊。站长，要是咱们不先动手，让他们先动手了，那么我们就是在明处，他们是在暗处，要取咱们的命如同探囊取物啊。站长，展飞还有一句话要说，我和灵狐两个人，您相信谁？那还用说吗？我卢展飞，对吧？那您为什么不把这件事情往上报，让上面来决断呢？我早都报上去了。站长，您精明啊！太对了，终于咱们可以除掉灵狐了。飞还有话要说。什么话？罗碧月跟灵狐单线联系，他们俩狼狈为奸。如果没有罗碧月，灵狐也不可能有今天。既然咱们今天要除掉灵狐，还不如把罗碧月也一起除掉。动他？对，我都不敢动，你敢啊？站长，这个女人深不可测，而且她的底细咱们谁都不清楚，很难说清楚他跟咱们是不是一条心。况且他还有共党的嫌疑。站长，咱们给他来个先斩后奏。你小子是不是吃不着葡萄嫌葡萄酸呢？这你以为我看不出来啊？罗毕业的模样不错，是不是有什么想法啊？哎，站长，您这是在冤枉我呀！别人看不透，你我还看不透。你认为周伟雄所报属实吗？灵狐清楚不是我们的嫡系部队，早晚不受重用，迟早会生二心，此人不可不防。你对卢展飞这个人怎么看呢？卢展飞这个人本事不小，对党国也是效力多年，足见其忠诚。但是这个人精明但不聪明，心胸狭窄，做事偏激，这是他的致命弱点。这些我清楚，我是问你，他不忠诚吗？我只能说看似忠诚，今后怎么样，就更不好说了。
你说他会变，为什么？一是因为他的弱点在利益攸关的时候会将他引向歧途，二是由此而对时局判断的错误，还有就是来自敌人的诱惑。一针见血啊，所有的汉奸都栽在这上面了。站长，我承认这个罗碧月确实是个尤物，是男人他都会喜欢的，要不然也不会在上海滩交际圈吃得这么开。你说我暗恋他，我承认曾经有过这种想法，但那是一闪而过的。我知道我的斤两，还算你有自知之明。不过站长，难道您就不喜欢他吗？你说什么？你到底要说什么呀？我是这个意思，站长。不管怎么样，只要罗碧月挡了您的路，展飞就帮着您把他搬掉。你怎么办啊？找他是共党的证据啊。这话我耳朵都听出茧子来了。站长，罗碧月跟灵狐现在好得快穿一条裤子了，处处替灵狐说话。如果他们没有知根知底的交情，他能这么做吗？站长啊，难道这点您不明白吗？站长，这个马蜂窝我是捅不了，可是你能啊，你为什么不试他一试啊？哎，你这是命令我是不是？不不不，展飞不敢，展飞只是提个建议。我是这么想的，毕竟这个卢展飞是我们的人，而且比较听话。虽然他身上具有一些猫性，但他毕竟是条狗，先养着吧。灵狐和卢展飞是截然不一样的，你说的对。我且不论谁是共党，就他对我们的仇恨而言，我们可以不留他了。是啊，当断不断，必受其乱。通知周宇兄，立刻铲除灵狐他们。另外，催问他日军财富掠夺计划办得怎么样了。我想着你就会来。怎么样呢？保险柜我打开了。有什么东西？古董，都是那些他说买不起的古董。怎么会是这样？他在我心里一直是一个老老实实本分的商人，一个慈祥的老人。可谁知道，能现在明白也不是坏事啊。保险柜里还有什么？你什么意思？难道……啊，你别误会，我是想问里边还有没有一些关于文件之类的东西。没有，也许是我没有注意到，当我看到那些东西的时候，我脑袋已经大了。怎么会没有呢？你到底想要什么？是这样，根据我们掌握的情况，日本鬼子在中国，怎么说呢，应该是有一个叫做财富掠夺计划的这么一份东西。文件的详情跟名字还不知道，我们要找的就是这份计划。我想应该是在小野俊夫手里。即使有，他会放在办公室吗？我想应该放在办公室，因为那儿有警卫把守，他应该感觉很安全。那我再找找看吧。哎，贺四小姐，你们仓库里所有的货物你都清楚吗？我明白你的意思，你是说小野抢的那些东西是不可能放在仓库的，因为商社进出的货物清单都要先经过我的手，之后才能交给小野。我清楚仓库里的货物，没有出现我不知道的东西。如果是这样，
那就很有可能还有一个我们根本不知道的秘密仓库。秘密仓库？对，秘密仓库。您回来了。家里来过客人吗？没有。外面是不是有野狗啊？您看见了。晃了一下就不见了。还不止一条呢。什么时候来的？您走后不久就来了。有野狗把门，进出就不方便了。看你满面红光，是不是有什么喜事啊？看出来了，你是带相的人，喜怒哀乐都藏不住。哎，好，既然你看出来了，我也就不瞒你了。我在站长那儿给罗碧月上足了眼药，还说他是共产党。对。咱们这次行动的失败，完全就是令狐造成的。令狐呢，跟罗别是单线联系，罗别他脱不了干系。再说了，令狐又不承认是咱们上海站的，我让他立即消失。令狐不承认加入上海站，是因为我们的不信任，这点你是清楚的。我当然清楚，我还清楚，令狐他们那帮人就是中共的地下组织。那个罗别。就是他们的头。瞎掰。你说什么？我说你是一条道走到黑。老子是走到底，走到明。你自己喝吧。他妈给我坐下。你还想说我是中共啊？你倒是想是，可是人家不会要你。毛少康，我告诉你。我卢展飞抓共党的本事，别说是在上海站，就算是在军统内部，老子也是有一号的。我今天把话撂这儿，凭我的直觉，如果罗月他不是共党的话，你把老子的头摘下来当球踢。哼，笑什么？等我揭开真相的时候，你王少康得佩服我卢展飞心明眼亮。刚才我在罗碧月家附近，好像有人在监视他。什么人？我想，应该是卢展飞的人。难道卢展飞？不会，卢展飞胆子再大，也不敢监视罗碧月啊。那就只有可能是周伟雄了。嗯，要是周伟雄的话。那就是冲咱们来的呀！你想，他为什么监视罗碧月？不过就是阻止他给咱们传消息嘛。有道理。那咱们不能干看着呀。不理他，以不变应万变，看他能耍出什么花样来。进来。谢谢。今天不出门啊？外面那么多野狗，要是出门被野狗咬到了，可就不好了。小姐，你做的事我不懂，但我知道，老爷不希望你出事儿。大叔，您放心吧，我心里有数。那我就不多说了。大叔。这两天没什么事儿的话，就不要出门了，免得被野狗咬到。我知道了。
狗还在吧？还在。我出去一趟，探探狗主人的路子。您在家注意安全。李月啊，你也不要自责了。灵狐走到今天这一步，也是他咎由自取的结果。来来来，咱们商量一下，看怎么执行对灵狐的行动。我只是想不明白，灵狐到底错在了哪里？您来评评这个理。自从投靠我们以来，追捕顾野平，斩杀战犯，他灵狐哪一次不是在前面冲锋陷阵？没有功劳也有苦劳吧，怎么现在他就变成咎由自取了呢？是啊，这个灵狐是做了不少的事儿。我来说两句，站长，做事归做事，关键是灵狐他心里边是怎么想的。看看他们这帮人平时对咱们的态度，完全就是一副爱理不理、不屑一顾的样子。他们什么时候老老实实听过命令？这说明什么？说明骨子里头根本不是跟咱们一条心。而且站长，说不定他们时时惦记着青龙那档子事儿，为青龙那个死鬼复仇呢。碧月，冉飞说的对啊，这确实是我心里的一块病。你想想，有青龙这笔旧账，如果万一哪天灵狐反目了，暗地里向咱们杀过来，咱们连还手的机会都没有啊。林狐这个江湖混混是绝对靠不住的，上峰这次要我们追杀他是太英明不过，而且我认为必须在他没防备之前抓紧时间对他下手。站长，具体的行动计划我看你卢展飞是长本事了，杀鬼子抓汉奸没显出你的能耐，对付林狐你倒是一套一套的，我看呐，上海是装不下你了，你还是去武汉吧。在老板面前显显你的能耐，没准啊，老板赏识你，好好的提拔你一下，说不定哪一天我和站长就成了你的手下。你，站长，你看他胡说些什么呀？怎么？行，都给我闭嘴。是。李月，别耍小孩子脾气，来，咱们说正事儿。也许是出发太久，我竟然迷失在旅途。我最亲爱的朋友，你让我再一次醒来。听你说的故事，深深打动我。来自这个世界，来自我们真实的生活。故事里始终都有爱。什么样的艰难曲折，故事里永远都有爱，永远是美丽温暖的光明。故事里始终都有爱，无论有什么样的艰难曲折，寂静的天光云影映衬着冬日的晚
拥有你给我春天的感觉。